公司上半年的营收很不错，关于公司下半年的规划，我有以下几个调整。首先，稍等。老子这也太残忍了！就是，谁打的？怎么能这么对待老人呢？人是我打的，谁让他女儿勾引我老公？你这小三给我听好了，想要救你妈，立刻滚到医院来赔礼道歉。林水，我这个长辈情况比较危急，需要立刻救。来医院的哪个不急啊？大家可都排队，谁都不能插队啊！凭什么他插队啊？对，林水，我老婆是这个医院的投资人，这点面子都不给吗？生命面前人人平等，郑总来了也不能坏规矩啊！哎，郑总来了。郑总，李主任，情况我都了解了。这样吧，我也不想让你为难，正好我母亲的病情缓解，不用继续待在重症病房了，就把我母亲的床位让给楚萧的这位长辈吧。郑总，这老夫人的病床怎么能让给一个外人呢？楚萧他不是外人，他是我的丈夫。还有，为解决医院床位紧张的问题，我将以楚萧的名义追加5个亿的投资，为医院加盖住院部，让病人放心就医。谢谢郑总。老婆，又让你破费。这间医院的管理权就交给你了。男人在外，总该有个身份。对了，你拜托我给你那位长辈约一下康明医生的手术，约单拿到了。老婆，谢谢你。老婆，我公司还有点事儿，我先走。早点回家。不好了，郑总，你母亲出事了。什么？我这女婿可真孝顺呢，居然在全国最好的医院给我安排了 VIP 床位。妈，楚萧可是豪盛集团的总裁，整个医院都是他的，一个小小的床位算什么？而且他还给您预约了世界顶级医生的手术，您就放心吧。姐，不好了，姐夫安排的 VIP 床位被他养的小三给抢走了。什么？你看，老公，你先去办手续吧，我带咱们收拾床位。这不要脸的小三儿，居然敢抢到我头上来！就是这个床。原来这小三勾引我老公，是为了给你这老不死的抢床位。你胡说什么？我女儿不是小三。少给我废话！你可下来吧你！你少给我装糊！我倒要看看这小三儿能躲到什么时候。大家快来看呐！这个小三妈是那下烂玩意儿，专门勾引别人老公，破坏别人家庭啊！上梁不正下梁歪，那个小三儿肯定就是他教的。哪有这样当妈的？
居然教女儿当小三？就是看着慈眉善目，臭不到羞耻。那个贱小三儿，他躲哪儿去了？动手！竟敢对我妈动手！你知道这样做的后果吗？我堂堂一个正妻，打你个小三儿，能有什么后果？打得好！像这种不要脸的小三儿，就该狠狠教训。小三，你们最好先搞清楚我到底是谁。还敢嚣张啊！你不就是个贱小三儿吗？我今天就是活活把你给打死，我老公脸容摆平。这小贱人穿的这么好，背地里花了我女婿不少钱呢。哎呦，你看看这衣服，你看看这包，是我的，就是我的，干什么？我的，给我！贱小三凭什么穿这么好的衣服？让你穿，让你穿！这个脱下来！你管我女儿！妈，你看这镯子，这镯子肯定是我女婿孝敬我的，被这个小三妈给抢走了。你拿着我，给我的手，我的手！你们恶意伤人损坏财物，你们一定会后悔的！你花着我老公的钱，还敢威胁我？我告诉你，我顾甜甜的字典里就没有后悔两个字。这就报警，让你付出代价。你还有理？走，让大伙儿给听住！走！各位病友们，你们抢不到床位的原因找到了，就是因为这个不要脸的小三，他乱用特权，你们的床位。各位病友们，你们抢不到床位的原因找到了，就是因为这个不要脸的小三，他乱用特权，抢你们的床位。就他插队啊！你们在干什么？这里是医院。我老公刚刚投资了你们医院，识相，我不约的。快去下班！你还真指望有人来救你啊？打你这个小三儿天经地义，大家都可以看你被打的。哎，大家都来看呐，都是这个贱女人勾引我女婿啊，抢走我的床位，害得我，哎呦，害得我只能你死了。我们的床位都是排队等来的，他凭什么抢？这小三儿啊，真够恶毒的，就该好好教训他。小三儿跟他妈就该滚出去，滚出去，滚出去，滚出去！我不是小三，还敢狡辩？你妈没有教育好你，今天你就好好教育教育。让你狡辩！喂，老公。老婆，咱妈住上医院了吗？咱妈的床位被人抢了，我在医院正教训她。敢在我的医院欺负我老婆，把他往死里打，打出了事我担着。我老公可是这家医院的董事长，有他给我撑腰，打死你不了。这家医院的董事长不是我老公吗？这不是世界顶级医生汤姆的手术预约单吗？这明明是我老公给我妈预约的，怎么在你手里？
肯定是这个坏女人从我女婿手里边骗走了。可不是，这个手术单是我给一位长辈准备的。长辈，我看就是你把手术预约单抢走，讲给你这老不死的妈用吧。这台手术是咱妈的希望，她抢男人抢病房，现在还不想让咱妈好过。甜甜，把那个预约单给我撕了，绝对不能让他们好过啊！不能撕，这是唯一的凭证，撕了他就没办法做手术了。撕，把那预约单给我撕了，撕给这个贱人看，让他知道什么叫做自作孽不可活。你不让我撕，偏要撕。你欺人太甚！我这就给我老公打电话，让他告诉你们到底谁是小三。我老公的手机怎么会在你这儿？是我老公的手机，在我手里，很奇怪呢。很奇怪吗？KTV 陪酒，我在他心里就是这种人吗？这是我老公的备用手机，你也只不过是他的无物而已。原来你不仅是小三，还是个陪酒卖笑的小姐呀！说，你都破坏了人家多少家庭？别血口喷人，大家可都看着呢。他们又不是瞎子，这小三还敢蹬鼻子上脸，真不要脸！我这辈子最痛恨的就是小三儿，就得好好教育教育他。要我看，就应该把他扒光了，曝光到网上去，让他再也不能出来害人。曝光他，曝光他，曝光他，曝光他！不要伤害我！你们老公，你们老公，你们再看，我女儿不是小三儿，她没有害人。老太婆，滚一边去！妈，你怎么了？妈，你的心脏起搏器呢？让开！你们让开！你在找这个？把它给我！来，放开我！如果有什么事冲我来，我妈是无辜的，没了心脏起搏器，她是有生命危险的。你以为你养骨肉计就能博取同情？我倒要看看，没有了这个东西，这老不死是不是真的会死？这是我妈的命根子，你非要冒出人命才肯罢休吗？姐，不会真出人命吧？就这么一个破玩意儿，怎么可能那么重要？我看他呀，就是在这演戏。对，你姐说的对，那小四儿啊就得斩草除根，打到他怕为止。妈，你再坚持一会儿。算我求你了，你要怎么样才能把东西给我？给你妈一条生路，可以。那你就现在当着大家的面跪下来，打自己10个巴掌，我就把它还给你。老东西，看来你女儿的面子比你的命都重要啊！是不是？妈的心脏好痛！老东西，装什么装？够了！乖。打这么轻，我能照这个力度来。我错了，我求求你，求求放我吧。
你刚刚不是很嚣张吗？打点上！我不是人，我不是人，我下贱，我不是人，我不是人，我不该当小三，我不是人，我不是人。当小三是什么光宗耀祖的事情吗？他怎么喊得这么起劲儿啊？哎，这3斤成一毒啊！这个小贱人人尽可夫，把自己都搞得不正常了。你现在终于肯承认勾引老公了？是，你现在满意了吗？我顾甜甜说话算数。只可惜呀，你惹错了人，这就是对你的教训。不要！欣欣，我杀了你！这个小贱人，你去死吧！住手！谁敢欺负我老婆？谁敢动我老婆？老庄，发生什么事？他就是豪盛集团的总裁。看这样子啊，准没错，一般人哪有这么大阵仗？老公，你怎么才来啊？我和干妈都被他们欺负死了。好大的胆子，动武的人，这可是我的医院，谁这么不长眼呢？就是他们跟咱妈抢床位，而且还要扬言杀了我，我被吓得心脏砰砰直跳呢。别怕，今天有老公在，不管是谁来了，都得给你磕头个错。哎呦，还是我顾家的女婿好啊，既知道疼老婆，又有实力。这次我看那个小狐狸精他怎么翻身。那小三也不好好看看，谁才是这个家的正妻，还想让我姐夫替他说话，等着被打脸吧。爸，真是不好意思，我来晚，让您受惊。哎呦，妈呀，知道你孝顺，都怪那个贱人有眼无珠，专挑太岁头上动土。他这种像路边野狗一样的人，死不足惜。我倒要看看是谁吃了雄心豹子肯动武的人。楚萧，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到底谁才是野狗？老婆，怎么是你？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到底谁才是野狗？楚萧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你不会心软了吧？真是个骚狐狸，没得我姐夫都不敢打了。好，你们有头有脸不好动手，那就让我这个老太太来。你们把她给我按住了，看我不抓烂她的死狐妹子脸！顾阿姨，就别添乱了。你叫我什么？楚江，我是你妈呀！你不是被他给气糊涂了吧？楚萧，你不用替他打圆场，我知道他是你外面养的小三，不过我是正妻，肯定不会跟这个野鸡一番见识。只要你今天狠狠的教训他，替我妈出了这口恶气，我就当做什么都没发生过。哎，甜甜都这样说了，你还没去打他？楚萧，都要看看你想怎么收拾我这贱人脑子坏了吧？不过是一个玩物，我姐夫呀，肯定不会选他的。给我打他，狠狠地打他，让他知道我们的厉害！楚萧，动手啊！你打他呀！你动手啊！这个贱人，给我闭嘴！楚萧，你发什么事？你为了这个贱人，你居然动手打我！
欣欣，欣欣，妈，你没事吧？妈，我这就去找新的起搏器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去找，快！妈，再敢靠近一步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妈不是在 VIP 病房吗？怎么弄到这儿了？你还有脸问？我女儿差点被逼得被我崩了。我没听错吧？姐夫居然叫那个老太婆妈！哎呦，这反了！哎呦，这小子把他给迷得六亲不认了。楚萧，就是这个死老太婆跟咱妈抢了床位，活该被赶下床。擦亮眼睛看清楚，谁才是你的亲人？什么？是你们把我妈赶下床的？是他自己不小心掉下去的。对，跟我们没关系。再问你最后一遍，是你们把她弄下去的？就是我干的，那又怎么样？谁让他抢到我头上来了？床位是他给咱换的，他这么大年纪了，你还敢对他动手？你是人吗？他也是你打是不是？你什么身份啊？敢对他动手？楚萧，你为了一个小三儿打老婆，你会遭到报应的。遭报应？我现在就弄死你！哎呀，住手！李主任，你怎么来？太不像话了！这里是医院，怎么能在这儿闹事呢？楚萧，我在外面处处给你留面子，没想到你和这个小三站在一边，那你就别怪我亲自动手。李主任，这对母女抢占床位，还敲诈勒索，赶紧把他们赶出去！贱人，死到临头了。郑总，执法部门正在来的路上，等人一到，就能把这群闹事的人审查拘禁。这场闹剧该结束。妈，你先回去安心养病，等我处理完这些事情，我就去找你。把老人送去 VIP 床位，用最顶尖的医疗设备。李主任，搞错了吧？床位是我们的，他们才是闹事的人。还主任呢，对一个小三儿言听计从的，这个医院还有没有王法啦？哎呀，这没有天理了呀！哎呀，他们合伙欺负人呢！哎呀，我要生病了！哎呀，我要死了！欣欣，要不把他也送去住院吧，不能一直闹下去吧？楚萧，你还真是孝顺啊！我妈生命垂危的时候，怎么不见你出来说句公道话？我知道错了，这么多人看着，要不你还是先把预约单给他们吧。预约单已经被他们拿走了。什么？吴点点，预约单呢？让我给撕了！这预约单上写的你妈的名字，那是你妈的命啊！怎么会这样？妈，这是你的预约单。姐夫，快给咱妈找个医生做手术呀！这种级别的医生，你以为是大白菜吗？我现在上哪去找？你这个害人精，你为什么不看清楚啊？你这不是要我的命吗？我没有，都是这个贱人，是他误导我。我本来安排了最顶尖的医生给你治疗，可你的活路已经被你的女儿亲手断送。有句话我要原封不动的送给你：生出这样的女儿，活该病死街头。妈，你别吓我啊！这个贱人在这要我阳痿，也就是仗着我老公的伤势吗？整个医院都是我老公的，给我妈治病，不就是一句话的事吗？妈，你坚持住，姐夫是不会不管你的。你不说我都忘了，这间医院的管理权还在楚萧手上。没想到一纸合同就能看清一个人啊！现在知道怕了，
那你就赶紧跪下，给我妈磕头认错。这种坟前尽孝的东西，还是你自己亲自去做吧。哼，不要！笑谁呢？你以为撕几张纸，医院就是你家的了？楚萧，你心里清楚。老公，等什么呢？赶紧找最好的医生给咱妈治病啊！姐夫，这整个医院都是你的，你还要让那个贱人嚣张到什么时候啊？楚萧，妈平时可待你不薄，这关键时候你可得给妈做主啊！欣欣，我知道错了，只要你愿意重新签合同，做什么我都愿意。我没看错吧？一个大男人竟然给小三下跪，这还是刚才那个不可一世的总裁吗？老公，你给他跪干什么？你赶紧起来啊！男儿膝下有黄金，你怎么能给这个贱人下跪呀？你们都个屁呀！都给老子闭嘴！欣欣，老婆，我发誓，我以后再也不敢了。求求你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好啊，既然你求我了，那我们就再签一份合同。按照婚前协议，净身出户。你要跟我离婚？老婆，我只是犯了每个男人都会犯的错误啊！这就是你犯错的代价。离婚？你居然和这个贱人结婚了？那我姐岂不是破坏别人家庭的小三儿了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你凭什么跟他结婚？我等了你整整3年，我为你打胎，到现在再也不能生孩子，你知不知道？你说过我是你唯一的女人。到头了，我是个可有可无的小三。为什么？你告诉我为什么？告诉我！告诉我！你冷静点，造孽，造孽呀！我没兴趣听你们狗咬狗，赶紧签字了。贱人，你早就知道，你故意跟我讲话，对不对？够，不被爱的才是小三。敢他跟你离婚，我依旧是挣钱。你别碰他，老婆，我是不会离开你。老婆，我才是你老婆。老婆，我再敢这么叫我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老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不要跟我离婚，我需要你。你需要的是我背后的集团吧？不，我心里只有你。那他呢？你整天对着我山盟海誓，转头就跟他你侬我侬，你心里装了不少人啊！老婆，我发誓，除了他以外，我再也没有做过对不起你的事了。是吗？搜身！哎，你干什么？这些私密照都是你偷拍的吧？老婆，你听我解释。你留着跟法官解释吧。有了这些证据，足以让你牢底坐穿。老婆，我是一时兴起才拍的，求求你原谅我。如果我坐牢了，你怎么跟咱妈解释啊？年纪大了还有老年痴呆，这样自己还会受不了的。我妈虽然糊涂，但她分得起对错。我们母女二人被他们这些人欺负的时候，她心里比谁都清楚。如果你真的在乎我妈的感受，在他们害我们的时候你在哪？你又有什么资格求我原谅？老婆，我真知道错了，我以后当牛做马，来给你们赎罪。李主任，让他签完离婚协议，依法处置。哎，老婆，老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不要跟我离婚。你想要的根本不是我，你想要的只有利益。堂堂豪盛集团总裁，居然这么低声下气，知道的，还以为这女的是总裁呢。楚江，你跪他干什么？这就是离婚吗？有什么不能签的？就是姐夫，你好歹也是豪盛集团总裁，凭什么听他的呀？再这么纵容下去，他还真把自己当成女主人了。你别忘了，你拥有的一切都是我老公给的。跟他离婚以后，你狗屁都不是。老公，听我，
跟他离婚。老高，听我的，跟他离婚。贱人，你笑什么？我笑他狗眼看人低。你敢骂我？哎，顾甜甜，你不要闹了好不好？我闹？他花着你的钱，还不把你放在眼里？你不教育他，你反过来对我发火，你还是不是个男人？别再丢人现眼了。丢人的是你！几千人的豪车集团你能管理得了？你在他面前就抬不起头来，所以一没本事，二没资源，离开了你，他屁都不是。能不能当时他扶起来？离婚协议就在这儿，赶紧抓住机会。你还犹豫什么？他都说了，离婚了净身出户，你还怕什么？是我净身出户。你说什么？我说离婚以后净身出户的是我。不好，你是豪车集团总裁，凭什么你净身出户？他才是总裁，我就是一个倒插门的。你说什么？盛鑫才是豪盛集团总裁，这怎么可能啊？我们收到警讯，说有人在这里聚众闹事儿，怎么回事？长官，你可算来了！这个小三儿，他勾引我老公，还抢占我妈的床位，害得我妈生病了都没有办法医治，生命垂危。我们查过监控了，这情况和你说的不太一样。长官，他们恶意霸占床位、殴打老人，还损坏财物，监控都详细的记录下来。长官，你监控被他们动了手脚，那不能这样。是真是假，我们自会判断。那就从物价定价开始。我的高定大衣还有我妈的高宾玉镯，全部都被他们损坏。长官，请您严肃处理，不接受调解。姐，怎么办呀？怕什么？你姐夫送他的肯定都是不值钱、撑场面的东西。这山鸡再怎么装啊，也灭不成凤。经过我们的鉴定，您刚刚损坏的财物价值3000万。多少？3000万！楚萧，你就那2样东西就花了3000万，你什么时候给过我这么多钱？哎，好了好了，你们打算怎么赔偿啊？我什么也没干啊，我不赔。我就是起个火，我也没动手啊。你们两个什么意思啊？人家出事了，你们甩手不管了，那怎么就我一个人做了呗？姐，这确实是你先说的。甜甜，整整3000万啊！妈就是想帮你有幸福一定。那你们这样，我怎么办啊？楚萧送礼就能送3000万，他呀肯定不差这点钱。楚萧，我跟你在一起，你也没送过我什么值钱的东西。这样，这3000万就当做分手费。啊，陆甜甜，你当我冤大头呢？你们自己打造的东西让我赔？哎，这话不能这么说吧？我就让你在床那么久，3000万了，也算便宜你了。只要你能把这个窟窿给我填上了，从此之后咱们呢就两不相欠。你要是再这么磨磨唧唧的，就别怪我坐地起价啊！看见了吗？我的消费还是由你老公买的。正所谓钱在哪儿，爱就在哪儿，刷去吧。交易失败，余额不足。余额显示这张卡里只有3毛8。这是帝豪银行的黑卡，怎么可能那么点钱？这张卡显示余额确实不足，你们赶紧支付吧啊！楚萧，你敢耍我？那银行卡里怎么就这么点钢镚？楚萧的卡里有多少钱，我比谁都清楚。你们还是想其他办法吧。啊，3000万，咱们下辈子也赔不起呀！甜甜，你快想想办法吧，这都是你出的主意啊！警官，这些东西都是我老公送给他的，这
弄坏自家财物不犯法。楚萧，你快跟警官解释一下。警官，那两样东西确实是我送的。还有他们身上穿的用的也都是我送的，都是我老婆的钱。楚萧，你有病吧？我让你说他，你说我干嘛？你以为我一个倒插门哪来那么多钱？那不都是我老婆的钱？你们能享受这些荣华富贵，那都是仗我老婆。郑女士，那您看，这些财物我要一并追付，1分都不能少。顾甜甜，你当初是怎么扒我衣服的，现在就怎么还回来。顾甜甜，你当初是怎么扒我衣服的，现在就怎么还回来。我不错，你是豪盛集团总裁，这3000万对你来说什么都不算，你干嘛跟我们斤斤计较？就是谁让我们当这么多人面脱衣服，这就是你们有钱人作风吗？我再有钱也是我自己辛苦挣来，你们有空在这耍嘴皮子，还不如赶紧想办法怎么还钱吧。我才20岁，不能背这么多债。警官，这主意都是我姐出的，她负主要责任。贱蹄子，你还会推卸责任是吧？要不是你非要吵着看你姐夫有多大能耐，那我能带妈来这儿吗？都怪你，一直说别人是小三，结果自己才是小三，怪不得这么倒霉。我还真被这个穷光蛋给骗了！你个穷装什么装啊？怎么跟那些有钱人比呀你？明明是你自己打砸，还让监控拍下来了，就你这脑，活该当。哎，行了啊，你们再敢互殴，全部拉回警局处理。妈，怎么会这样？郑总，这骚狐狸，贱小三儿，都是你把我害成这样。你要是医不好我做鬼也要找你偿命。妈，少说2句吧。甜甜，你和楚萧这么好的姻缘都是被他给破坏了，还欠了那么一大笔债，他们一家人都该下地狱，不得好死！妈，郑总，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不应该破坏你的家庭，更不应该动手对你妈那样。我妈是无辜的，求你救救她吧。我母亲也是无辜的，你放过她了吗？阿姨现在不是没事吗？可我妈要是不救的话，她就死了。都是我的错，我给你道歉。我是小三儿。姐夫，你快替我姐姐求情嘛！楚萧，你看在往日的情分上，我求你了，你帮我跟郑总求情吧。我跟你有什么情分？你再不说，我就把你赶出去。楚萧，我以前对你那么好，你怎么能落井下石呢？妈，就算是真死了，那也是他咎由自取。这儿没你说话的份。谢谢，我是在帮你说话呀。就算是十恶不赦的人，我的医院也不会见死不救，把他带去急诊室。谢谢郑总，您的大恩大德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忘的。你先别急着谢我，救人归救人，你之前对我妈做的那些好事我可都记着。你恶意伤人，情节恶劣，必须追究刑事责任。等你妈的身体好了，你们就在监狱里团聚吧。郑总，只要你能救我妈，你想怎么样都行。为了救我妈，我就得坐牢，我不同意。顾甜甜，你为了你的自尊，连你妈的命都可以不要。我的青春全耗在楚萧身上了，我要是坐牢的话，我这辈子全毁了。姐，这一切都是你做的，你逃不掉的。贱人，闭嘴！郑总，你把我妈送回来吧，我不救了。
只要不让我坐牢，你让我干嘛都行。你可真是让我叹为观止啊！不过很可惜，犯了错就必须要付出代价，没得选。欣欣，那个坏人都认罪了，那不生气了。还有一件事，长官，我的丈夫婚内出轨，人证物证俱在，我要协议离婚。你还是不肯原谅我吗？你想方设法的接近我，不就是想利用我的家世和背景成为你进步的阶梯吗？告诉你，我早就受够了。不是这样的，我虽然没什么本事，但我对你的感情是真心的呀。你对我的感情，你不过是享受我对你的好和偶尔掏心的刺激。我告诉你，从你抛弃顾甜甜的那一刻起，就知道除了你自己，谁都不可。欣欣，不能离婚，你不能离开我。你离开我的话，我就什么都没了。郑欣，我是绝对不会签字的，你别想离开我。长官，这儿有他偷拍我的证据，就让他在监狱里慢慢反省。现在证据确凿，你们几个等待传唤吧。贱人，给我站住！你以为把我送进监狱，楚萧就会安分守己？他没有了小三，他会找小三想我。欣欣，你别听他胡说，我真就只犯了一次错误，没有其他人了。从今以后，楚萧的生死与我无关。但身为过来人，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：楚萧的心思我比谁都清楚。他逼你一次又一次的打他，只不过是害怕在外面留住，不敢告诉你罢了。可世上没有不透风的情，这一次恐怕连他自己都没有想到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只犯过一次错，那个人来医院做过产检，还刷的是我的卡。难道她又怀孕了？很可惜，不是她。是你？你怀孕了？谁的孩子？姐，我和姐夫不是有意的。怀了他的孩子，你居然背着我跟他搞到一起！你个贱人，下贱！管不住他的脚下，我要打死你！姐，我不是故意的，这件事姐夫也有错。欣欣，她肚子里怀的真是我的孩子。那我们既然要离婚了，这孩子我能留下来吧？你自己造下来的孽，与我无关。我头好痛啊！是啊，姐夫，救救我的孩子！你干什么？反正也是个不该活着的下贱货，早死早淘汰！你没事吧？你坚持住！来人呐！快来救救我的孩子！来人呐！妈，你怎么出来了？我听见楚萧在叫孩子，我是不是该抱孙子了？妈，别糊涂了，这孩子不是我的，他跟我没有任何关系。那孩子多无辜啊！我求求你们，救救我的孩子吧！楚萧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妈，他肚子里怀的是你的孙子，你不能见死不救啊！楚萧，你还要不要脸？这孩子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虽然是我的私生子，但是好歹也是一条命啊！欣欣，你是不是跟楚萧又吵架了？这夫妻床头吵架床尾和嘛？妈，楚萧他背叛我，我们不再是夫妻。欣欣，是我对不起你，
我现在还因为一个私生子来求你，我不是人，我不是人。但是你们不救他的话，孩子一定没命的。楚萧，看在我妈的份上，最后再帮你一次。谢谢，谢谢。林医生，派最好的产科大夫过来。顾甜甜，死老太婆，都是因为你，要不是因为你，这一切不会变成今天这样。现在给我送你去死！顾甜甜，顾甜甜，你不要做傻事。你冷静一点。楚萧，我把我所有的青春都给了你，你却找了个更年轻的，最后我连个正妻都不是，我甚至连个小三都不是。顾甜甜，只要你放过我妈，你想要什么都可以。那我要你的人生，我要做人上人。顾甜甜，这些都可以实现。可是如果你要继续害人的话，事情只会变得更糟。反正我也没有死活路，不如拉个垫背。老婆，你喊我什么？老婆，我没有做到一个男人应该尽的责任，我让你失望。如果有下辈子，我会选择做一个好人，拜托照顾好我的孩子。姐夫，妈，